他可能做决定是不一样的。那么只是我是跟大家说我是怎样做的，不一定就是最正确的。那么我的这个career 经历的话，有四个阶段，比较 typical 的四个阶段。那么一开始呢就是 graduate student， 然后他做了两年 postdoc， 然后呢就成为一个 research scientist， 在一个公司，最后呢就成为一个 director。那么最后呢，我就跟别人合伙开公司，就作为 founder 或者是 owner。那我就每一步就讲一下我们有哪些这个十字路口，我是怎样做决定。那么第一个呢，就是graduate student postdoc 这个阶段。每一个阶段呢，你一定要有个goal，就是说你要有个这个目的，那么呢，你走的时候呢，就有一个方向，所以这个呢，我返回去。好，这是这样的，向前。好，我觉得呢，就是作为一个这个学生或者是一个博士后，那么他的一个主要的目的呢，就是说我怎么能有一个好的 future。就是好的 future， 就是这个时候你还不能考虑，就是说我开公司什么，你还没学成，对吧？但是你要有一个好的 potential， 就是起码我学的这个以后呢，我要，如果你真的想开公司，或者有的人可能就是我不要开公司，我要做一个这个好的 scientist， 将来我拿一个 Nobel Prize， 这个很多人都是这么想的，不是每个人都想开公司，也行吧，反正就是说每个人他都想有一个 better future。那么我觉得要考虑的呢，就是说你要有一个 discipline 呢 has more potential， 这里面的每一个人的特点，有每个人都是 gifted， 就是每个人都是不同的，有人在这方面特别有特长，另外一个人在另外一方面特别有特长，就是你不能跟别的人去比，去那跟个人是不一样的。那么另外的话呢，你要找一个 project， 就是 that matters more for public，你可能有一个很难的一个 project， 你需要花很多的功夫去做，那么你做出来，那大家都无所谓，真的无所谓，你做的真的是很好，但是 for most of people it doesn't matter。 但是另外一个 project 的话呢，大家很关心，可能是一个非常就是 common 的一个 disease， 那么医院就说他的这个一个生理的过程，或者一个新的药品，那么大家特别的，甚至一个诊断的手段，那么大家特别关注，那么这个就很有 potential， 这就是有多少人感兴趣，就市场的大小。另外的话，你可能要找一个这个professor， who is known， 就是他比较有名，或者他也而且比较 care about student， 有的 professor 他不太关心，你在那儿做的你可能一个礼拜也见不到他。那么当然了，就是作为一个 student 的话，你一定要有一个好的 mark， 或者就是刚才那个雷迪讲的，在那个时候就是 publication， 就写一个 paper， 那这个 paper 可能是锁在小的里面，但是那是你的 credit， 有没有发表过 paper， 这是你的 credit， 对你这个 credit 来讲还是很有用，可能你不需要再看了，但是别人需要知道你有没有 publish。 当然对于一个新的 graduate 这边要找工作的话，人家就是要看的 mark， 因为人家不就是更不了解你这个人，那么他怎么会 hire 你，除了跟你面谈以外，就是你的 mark 是个好，如果你有好的 mark， 说明你这个人比较下功夫或者比较 smart， 这是一个 indication。 那我呢，就是在这个过程中呢，我确实有这个决定要做，比如说当时呢就是说是不是要一个 master degree 呢，还是就是直接到 PhD？ 那你要直接拿 PhD 的话，如果你拿不到的话，你的 master 也没有。如果你先做 master 的话，你至少有一个 master degree。那么我的选择的话，就我还是直接到 PhD。因为第一个呢，就是说，PhD 的话呢，它的发展前景还是比较好，就是你要做 professor 也好，是做 scientist 也好，比较好。那么要是 master degree 的话呢？我看到很多呢，就他只是 technician， 而像陈总这样做成这种很大的这种公司啊，这种能够把事业做好的，
这个人并不懂。